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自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坦扬道义，大道流行，玩物上智，玩人上命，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名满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，视浅路善，以富压贫，利令智昏。犯者还省，庶务怠慢，眼叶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事须弥，佛家义闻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特举进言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，纯良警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喜，暗示无欺。二六圣徒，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下白水，一生洁清。名不伤察，直不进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敬礼修身。与汤罪己，节作罪人。不信亦说，行无偏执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领凡戒，挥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但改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不耻只笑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名德风。曾子三省，克主辟己。黄香枕巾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草，文往定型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采衣怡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被。兄有弟恭，亲有裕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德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丑礼，不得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少不灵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己心。不和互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
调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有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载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兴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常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与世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秉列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千尘不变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平谁，千古常在。星斗惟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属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自觉，首夫一臣。孟子信善，事端之发。今别义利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道。至道至刚，至妙至灵。孙武困苦，历19载。汉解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。以血吞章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丹青结玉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逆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真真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诚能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下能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议政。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弓长子细，八卦如绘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不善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脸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
不苟练发言邪？是切或戳砥砺琢磨，是读八邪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利得利平。真谛妙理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抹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庞，精气神俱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腰志不生，磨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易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抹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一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灾勿忽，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好山胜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吉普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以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摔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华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元驾，500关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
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听脸红华显神通，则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眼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咒主，慈悲咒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守自导，世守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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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老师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谢谢丽香姐带读。感谢组长慈悲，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子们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谢谢领任。各领任。